说，我觉得我就是这个《红楼梦》里那个贾宝玉，就说什么呢？有句话叫“惯于做小伏低的性”，我觉得呀，这挺逗的。你比如说，换一个角度，觉得他可爱。不是，好多人呢，就是说我那个激发对方说蠢话嘛，经常装傻，说装无知是吧？其实我心里说，装无知总比装有知强啊，对吧？而且是真无知。我是说呀，哎，这个人跟人说话呀，你弱他就强。有的时候啊，你得敏感地感触到这个东西。你比如说啊，我自己感觉，就中国古代文化里讲一种叫手拙、藏拙，挺有道理的。你比如咱们这一桌人吃饭，你发现没有？要来一个喷子，特能砍的。人家有些真的很有水平的人呢，或者是什么，一有个说话强势的，你就把别人抑制了。别人自然就少说话，那就听你说吧。所以呢，我觉得有时候你跟人聊天的时候啊，你知道你也得装着傻，真的吗？我不信。哎呦，你发现人的心里他嘚瑟，你知道吗？甚至有的时候，哎，有人就是说你就是说我不同意你的观点。其实主持人有什么观点呢？就是你说左我就说右，你说右我就说左。但是你发现人在这个时候啊，你观察人有意思，我就觉得我把他伺候舒服了。你比如说他要是这个非常自信，你就让他更自信。是吗？一百年之后您就是梵高啊。那您的艺术主张是什么呀？哈哈，这个人，哎，我觉得这是一种很好的。他就彻底喷了。对，他能表现的最达到他人生的巅峰。对，他真是个好主持人。他的确是，对对对对，他有这个气商。他比较会聊天。是是是，聊天是一个很难的。这个又拿我打岔了。这绝对是艺术家。尤其主持人聊天是个很难的事儿。哎，做一锵锵三人行，我原来做节目一要崩溃啊。我没办法，我又不能拜佛去，我就想。董涛，找了一片点的，他都4000多集，他都没崩溃，我这好几百集早着呢。我真的录节目综合症，绝对从内心不高兴，就突然就觉得马上要录节目了，然后心里就开始低落。我特别明白，对，是吧？然后我想到明天这几个人要跟他们聊天了。然后呢，这节目一说今儿完了，而且是这个月的任务都完了，一下就特高兴，马上内心就高兴。所以我就差吃那个抗抑郁的药了。百忧解有吗？百忧解，对，太就是说不上来的那种，就是你又必须上去，你没有办法，就等于说所有人都在舞台底下坐好了，该你上场了，你这会儿打退堂鼓也不可能，就咬着牙上去。其实上去就好了。上去也就没事了，但是还是心里不愉快。而且另外有一点吧，就是来者皆是客，你必须要有这个职业操守，就是你得捧着人家说话。对对对对，就像我们涛说，哎，你说的对，哎，我说说你的艺术主张啊什么。其实心里想说，什么主张？16个字都骂出来了，恨不得所有就是康熙字典能骂人都得去查一查。还真不是，你看啊，你就这就是个性，不是？你说你是有主见的人。你心里会对人啊有这个判断。我呢就发现呢，我要是听一个人说话，在这个听的过程当中啊，就有点像一个谁啊，那个阿成老师曾经说啊，他说看书啊，第一遍他就叫速读。他说你看这第一遍的时候啊，心里没有任何成见，就是说你就真的就是看看他怎么说。我有时候是什么呢？我要觉得你说的不靠谱啊，是咱们完成了之后，我回头想想都胡说八道。但是呢，说实在的，我在当时听的时候啊，我好有兴趣。你特可爱。对，我就觉得，真是特，就是我，哎，就你就真得变个小孩一样，你就哎呀，你就具备了专业的陪人聊天主持人的素质，是真的，真的，对，这也是每个人能做得到。我要是不愿意听了，包括在你的节目里，我看过观众写的信啊，就那个写那个回帖啊。说一看马老师就快翻脸了，就是因为我对面有的人说的话不贴谱嘛，我又不愿意吵起来，对不对？因为原来这个其实做节目吵起来是最好看，你要咱们四个人吵不了架，因为你们都太漂亮了，我就不好意思。会聊天，说说您的艺术主张。这个有时候是节目吵起来好看，如果他是一个就锵锵三人行，他祖宗。我们两个人，我曾经跟一个人做节目，那是好多年前呢。那主持人说啊，说做节目是这样的，这节目不是太真啊，有点接人口感，有点假。对，你们俩呢，观点不能一致了。我说我明白，我就跟对面那个人说，我说你先说，你不管怎么说，我都会呛着你说。我说我不是对着你，是为了节目。说好，
然后他就开始那天谈论爱情，很有意思。然后那人上来就抛出一观点，就说爱情一定是双方的嘛，是吧？双方才是爱情，什么说了一大套。你说一样的、啊、不是你听着，我马上上来，我说那不一定。我说我单恋着邻家女孩，你不能说我不是爱情，对不对？这是单方的嘛，跟他没关系啊。张牙愣着我看看，说：吼吼吼吼，你说的对。光给节目没那个主持人说停，这节目怎么往下录？你们俩会顺一边。啊、然后我说我是呛着他来说来着，对吧？对方那个人没有经验，他不会坚持自个儿的观点。他突然说你对，这就是这个节目中那都是好人，不坚持自己的观点。对，其实我现在觉得就是第一个是就是无穷无尽的好奇心，其实什么人都可以对他有好奇。你刚才说了要保持一个好奇心，你知道保持一个好奇心是一个很困难的事儿。这是我不好奇，我一点都不好奇，你凭什么让我好奇，对不对？你那好奇心，你不管你是装的还是干什么，你让别人感觉是真的，我看得见。咱俩做节目没少做，你有时候就是那好奇心就是装的。还有一点、你说的有道理。就是你被人过头了。这叫的确也是爱情。这叫职业。对对对，这叫职业的好奇心。嗯，我跟你讲，就是说说得好，说得高级了。比如说咱们要去做这节目之前，我一点都不想去。嗯，但只要坐那儿了，柯兰坐对面了，哎，你说什么我都特想知道。我现在要说他是真的。这节目的类型啊也是不一样，比如说我们是有话题性的，你明明知道你平时在装，但是话题能够暴露它、所以这个节目你主持起来比较有趣。比如说像我们这种一对一的这个主持的话，他那些官话套话说了一万遍，他这次又来跟着我说了，这真的是我一点好奇心都没有。对对对对，咱们就别互相吹捧。但我是说，本来是说柯兰的这个事儿啊，他提起来的一个话题啊是什么呢？就是说有时候经常在工作当中啊，跟你合作的人当中啊，有没有让你不能忍受的事儿？比方说，甚至有人说，就说这个猪队友啊，你完全不能接受他，哎，你该怎么办？你比如像马爷这个，他或者说是我就是管事儿的，是吧？我可以炒了你，或者说呢，我像柯兰这样的，是吧？这个伺候姐姐不伺候了，走了。但是呢，大部分人，我现在就发现网上啊，你看你们现在年轻人是不是经常有说，就我碰见我这同事这么傻，这么蠢。但是我又不能摆脱他，我该怎么办？就我觉得好多人其实他们就是预设别人是蠢的，我觉得这点本身其实就挺愚蠢的呀。就你怎么知道这个你在别人眼中不是猪队友呢？所以我觉得问出这个问题的人其实本身就没有反省能力吧、我就觉得我自己是猪队友，我在职场上绝对是猪队友。什么地方？非常不负责任。什么地方表现出你是猪队友？就是比如说一件事情，我本来不太愿意做，然后呢，我也是出于讨好，我就哎好啊，没问题，答应下来，然后结果最后就变成鸵鸟，就躲着联系不上我，我就经常干这样的事情，所以别人肯定骂死我了。对啊，我就是猪队友啊。你这种立场还是属于这个人道主义立场。不负责任啊。不是，我跟你说，就说这个不靠谱的那是超出你的预料。嗯。你比如说我给你举个例子，我想马爷应该碰见过吧，就是说好比哎曾经有个公司啊，你比如说给我安排一个司机，这个兼助理。好，我跟你说啊，这个世界上总有你不能忍受的不能忍受的人，你知道吗？就是甚至我怀疑人是不平等的，某些人天生也许是不是有点，你比如说哈，给我安排这个司机兼助理，好，开我的车，第一天修车修了8000块钱，就是胡同后边有一个起来了杠子，他第一次开动过车，咣叽撞了后边了，这无所谓啊。我跟你说奇葩的是什么，他给我开了一年的车，一共开了一年的车。然后呢，有一次快过春节了，我老家回石家庄，回石家庄呢，就他开着车回石家庄，然后回北京的时候，那时候好像正碰见一个什么日子，北京那个设卡要查，大概就是在那个六环外的查。然后呢，就给这哥们儿一看前面是警察，突然想起来了，哎呦，我没带驾照，哇，没带驾照，你有。我说你跟我去开车去石家庄住了一天，回北京你更没带驾照，你是我的这个司机啊，我没带驾照。好，那怎么办？
他说你带驾照了吗？我说我带驾照了。他说咱们赶快换一下。你知道他这个那警察就在前面100米处啊，我正往前，我在后座，我正往前爬呢，但是那车快到跟前了，然后那警察还看见我了，说哟斗哥，我站起来，赶快坐回去啊。对吧，这没办法，当然你那么也不对啊，说这个，但是警察说一查就是说哎你怎么着没带驾照。一开始呢这个警察呢还安慰我，就是说哎说那个都哥没事，就罚了该罚的款，对吧，你这个以后注意就行了，说你让他跟我进小屋去一趟。后来进小屋半天没出来啊，过了一会儿呢他没出来，警察出来了，说都哥这个我们不能让他走啊。说怎么了？他说我们在电脑上一查呀，他这个驾照啊一年半以前就被吊销了，他一直就没补办。他给我开了一年的车，你就瞒着你，压根不知道。他不是瞒着我，他不知道被吊销。他就是世界上他不可能被吊销，你肯定是知道。不是，我跟你说啊，世界上就真有这种糊涂人，就是你任何一天问他，他身份证或者是什么驾照或者是信用卡，肯定有一样是属于丢失的状态。嗯，就这么一人。有。然后好，最后你这怎么办啊？就麻烦了，就是说这警察就训斥一顿，说这本来我们就要把人留下的，说你绝对不能够这样的哈。好，因为他给我开了很长时间车，我去的有些地方啊只有他认路。你知道接下来发生的事情是我给他开了两个月的车。就是因为只有他认路，所以呢我该着他在后座坐着，这个往左拐往右拐。啊，我说我是你的助理行吗？你是我的助理。哎，你们碰见过没有？我就他们说这双做猪队友，真有这样的人。有些人就糊涂到啊，丢三落四，粗心大意，能到惊人的程度。你们没碰见过吗？我其实刚才说那个方舟，对，这种人很多。方舟刚才说呀、啊，就预设别人是蠢人的人，这是谁的预设？这个人是我，而且我为此付出代价。我觉得所有的我刚才说的这个蠢人和猪队友吧。我们会为自己的言论要付出代价。我说的蠢人是什么人？就是完全在装聪明，觉得他那些小聪明别人看不到，我能骗你一下，我能糊弄你一下，其实我对方看得清清楚楚，我认为这个才是真正的蠢人，而不是说我真的就是笨。真的就是笨，有的时候你根本就避无可避，它是人生当中真的是一个课题。真的，这怎么解这个课题？ 你碰到这样的猪队友，你想避开是吗？行，你避开会有避开之后你要承担的责任，你若不避开，就像你碰上了，你也要负担之后为他开车两个月。就每一个人都会为这个要付出代价。比如说我碰到一些事情，我认为是猪队友，行，我走了，我不干了，我不干主持人了，我去当演员了，非常低的片酬，从头开始，劳动妇女撅着屁股吭哧吭哧就开始干活了，这个也是我要付出的代价。嗯，而今时今日，你看我在演戏的时候，我不会碰到猪队友吗？不可能，对，那最容易碰到，对，最容易碰到，这无所不在。而且讲讲有什么奇葩，有什么奇葩，各种奇葩都有，一堆业余人都有。而且现在你要知道，有一些演员的片酬特别高，但是基础的工作人员工资一点都没改变。对。而且他们是最辛苦的，每天他们工作起码14个小时，演员可能工作12个小时，14个小时的工作人员，而且这行是没有门槛的，你知道吗？我就挣这个包吃包住3000-4000块钱一个月，我永远都在换，所以道具组、服装组或者什么，永远都是换新人，他没有责任感。比如说导演说把你炒鱿鱼炒了，得接戏的事儿谁来负责？一片混乱。所以你就逼着你现在演员还得记着接戏的服装或者怎么着怎么着都得你干呀。而且如果碰见一些什么这种演员，如果不是非常的职业，那不是你也得承受着吗？这不就猪队友吗？甚至一些导演都非常的不专业，业余的一塌糊涂。导演业余能业余出什么幺蛾子来？当然可以，灯光摄影什么都不知道，那就是摄影老大说了算，怎么他怎么想怎么玩就是怎么一回事儿啊！这戏是摄影决定的，对呀、啊，我最后那个剪接我也不会，什么都不会，我就是可以吃吃喝喝，其他什么都不会。但是我挂一个导演的名儿，这不是大有人在。但是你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就是现场你是导演，我还得尊重你是导演，但我可以不搭理你，我不跟你发生冲突，然后做好你自己本职工作，掉头就走。
中国这是我现在的一个方法，跟原来不太一样。影视剧这个行业发展太快，那不懂专业的人有的是，太多了，而且还装的，越是不懂的越是说自己怎么着怎么着。我碰到一个演员啊，咱就他就跟我说具体的事儿，他说他拍戏，突然那说导演还没喊停，摄影喊停，说停什么呀？说焦距老不实，说焦距为什么不实？因为后面是白墙。然后呢？然后这摄影就提一招说，赶紧给我挂张画，挂张画，这不焦距就实了吗？人说这戏都拍一半了，突然墙上多一张画。就这样。对，什么人都有啊。哎，不是，你说这个，我前一阵儿就说那什么小鲜肉演戏的，那是不是真的？就是说，有的人说这一老戏骨一老演员哈，对着六个角色，那六个角色全是替身，没有一个是真的。第一，我没碰见过这样的事儿。第二，我想说，不能光怪小鲜肉，老戏骨也有不专业的、不敬业的，比比皆是。表现在哪儿？我也有碰见不对戏的，他牛啊。他也是找一替身跟我对戏，我也玩命的想，七情六欲的演的全都在脸上，这种事儿也有啊。哎，不是，现在那个提词儿的特别多，你们拍戏是不是净有提词儿的？你没提，我幸亏没参加过这样的剧组。我告诉你啊，就我认这个演艺行业，我认人多了，跟我说提词儿气得我不行。我说为什么？他说你知道吗？说我这演戏哈，那提词儿的是发声的。发声呢，说我听的都是双声，你看叠着就出来了，那老不停的提词儿，没有人再去背了，因为任务繁重，你要求他背，背台词是个功夫。不能说都是这样，不，当然不是都是这样，就有这帮人还是认认真真的，有特别认真的，有的演，因为我认识演员多嘛，他认真的人他就会骂这个事儿嘛，他骂，那有的人呢是因为现在接戏多，来了就这么会儿功夫，有的人来了以后问什么戏。那导演有的居然跟你说，你现在注意情绪就行，词儿后配啊，词儿后配。而且还有导演都不看剧本的，前因后果都不知道的。那怎么弄呢？他一样导啊。那怎么弄呢？他看现场就，哎呦，你这头发翘起来了，哎，停，要演导演了。这头发给我梳一梳啊，这头发不行。我演着戏呢，重场戏，我前因后果清清楚。导演说我的头发不行，你说这怎么办？所以别都是众矢之的说小鲜肉。谁给小鲜肉的钱？谁在小鲜肉上真正能得到利益最大化？说，哎呦，我好想听！方刚，你现在就是我们四个人当中的小鲜肉、啊，对对。没有，但刚刚说导演，我想到一个也是猪队友，就当时看朱天文写这个侯孝贤嘛，他拍一场这个剪辫子的戏，是养的这个演员养的真的辫子，几百个人，然后齐刷刷的讲辫，那剪辫子只能拍一条，然后呢就准备这个演了，然后。各个这个摄像机也开始了，然后正在剪的那一下，然后这个旁边这个记者觉得这一幕太震撼了，然后就拍了一张照片，然后就闪光灯，然后整场戏就不能用，就这种我觉得是，这是典型的猪队友。我告诉你，经常是我们在演戏的时候，现在就是剧照师也是一堆热血青年，他们不懂啊，不懂，来之前没有人教他们规矩，就是我现在说我不想骂小鲜肉，为什么？你们这些大人为什么不教他们规矩？我们那时候，没我入行都没那么鲜了啊。但是有老师们教我规矩的。我们在拍戏，经常这边就有一个剧照师，咔嚓咔嚓咔嚓在那儿拍。这戏怎？等会儿，这剧照重要还是演戏重要？你说他说这个规矩啊，真的，我现在是觉得就是我过去你知道，就是不当头的时候，比如说只当一个主持人。特简单、快乐。我脾气多，我在那个我们公司是有名的，我20年工作没跟人红过脸，但也甚至有的经理就说文涛脾气好，从来没见过他跟人那个生过气。但是今年以来，从做这个圆桌派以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怎么老是摁不住这个脾火，我骂了好几次人了，你就光这几天，我觉得是不是更年期还是什么？不是，是因为你知道吗？你开始负责这摊事儿了，是的。你知道那个时候就有些这个不靠，我跟你说，甭说那个什么情商啊，那个什么什么这那个的，就是你知道，因为一个人的不靠谱，全队的劳动啊，瞬间化为乌有。你比如说举例子，就说啊，我们那天要录了一个节目，对吧？但这个节目很重要，就是讲宣传纪律的，谁都不能透露，对吧？谁都不能知道播出前，谁都不能讲。但是你知道吗？就这个有些人呐、啊。
他就是那种爱炫爱炫呐、啊，爱跟人就我就发现有些年轻人怎么那么爱，那天我就骂他，我说你们怎么那么爱怕发朋友圈啊？剪个片子吧，把没播出的一个东西哎给播出来了，你看，我说这说了有用吗？怎么一点都没规矩啊？你一个人不靠谱，我们大家伙这么大费劲的，你说那个时候你为什么不搓火呀？就为什么一定要？但我还想说，这不赖他，赖你啊！你一开始你就没有把规矩说清楚。说了两遍哦，你知道这个我，所以我现在真的发现，我一接触社会，我发现这世界上，哎，人真的，你到这会儿才接触社会，先接触了两遍社会。不是我认为有些人啊，真是蠢到我不能理解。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说，比如说，哎，这事儿。我又想起我爸了，我爸一辈子就老跟我们来这个，说你看看你看看，我早就跟你说了吧，我早就跟你说，我文涛你老了，对我怎么现在发现都给我说中了呢？我跟你说了两次，怎么你就还在这事儿上折了呢？你们都没听马先生的嘟嘟，他早就说过了，他现在就说都已经累了。对，不是这种事儿是这样啊，就是你生活中如果你有决策权的时候，这是最痛苦的时候。权力是个很痛苦的事儿，哎，你像雍正皇上当了皇上，自个儿给自个儿刻方印叫为君难，就是你们别以为你们难，我比你们还难，是吧？那么，那么怎么去管理呢？心眼好的人都管理不了人，是的。透着咱俩心眼好，这太虚伪了。其实我心眼特脏，我碰到过那老板跟我讲管理经验哈，他说。你管理的时候你发现毛病不能再给机会，给机会就是惩罚自己。他给我讲个例子啊，他说他雇一司机呢，说他出去半个月回来的时候让这个司机去机场接他，他下了飞机找不着司机了以后，他就问说你哪儿呢，司机说给忘了。他说你在家半个月就接我这一趟，哎，你给忘了。我就净碰这种人，哎，说你干嘛呢？你知道他说干嘛呢？打游戏呢，这不一打游戏彻底忘了吗？但这也是个老实人，说你听着，哎，他，你接老板，你再怎么编，你也编不出来了吧？说呀，家里谁谁谁生病了呀？那不行了，那你得在老板下飞机的时候先接到一个短信，这叫你没忘。老板再下了飞机给你打电话呢，你还在屋里玩游戏呢。好，谢谢。这老板跟我说什么呢？说当时他就气得他一怒之下说给他开了算了，说我给你啊最后一次机会。你知道这是什么代价吗？就是这司机大概在一礼拜之内给他那奔驰撞得稀巴烂，然后他就跟我说犯坏，不是犯坏，他人还伤了呢，他怎么不是故意，肯定这人就乱了，他就说你发现这个人不行的时候，就你这算队友吗？这不能算队，也能算猪队友是吧？对，不行了一定要解决这个问题，是你不解决后面就是他，你自己惩罚你自己了。对，所以你要不是老板呢，你要是平等的同事呢，要跟你工作对接的老是这么一人，那就是柯蓝的选择，我闪你远点吧。但是我现在你看，我还是说这是原来的选择，那时候年轻，现在你别无选择的时候，你就想要么绕开，要不然就就事论事，就凑合了，只是说这事儿。但是我绝大多数的时间我是屏蔽，我有一个功能，就我不喜欢你这人吧，我完全看不见，哎，看不见，我真有这本事，我视而不见，直接走过去。你有这本事，我你比如说我跟你说一个，当然这个我幸好我最后是救了这个妹妹了，你知道吗？就也是方舟这么大小年龄的，而且一定年轻貌美，所以你救了。不难看，但是我对文涛哎，我就跟你说，签合约做广告。是给我钱的，你明白吗？最后拿着合约，他们公司盖章签了字，他送到酒店来让我签。哎，你说我要不说咱们这高洁人格之高洁，我最后看我看最后我说，哎，这个钱多一个零啊！哇，那这玩意吓的啊！我说咱这照这签可就是这么多钱了，多十倍啊！你说我就是说这种马的哈。哎，方舟，你说是不是？这是就是说，人年轻就容易毛躁呢？我觉得一个容易毛躁，然后我觉得我其实不害怕这种马大哈或者是有点不靠谱的，因为我觉得那你就
忍就行了。我觉得我害怕遇到那种工作中遇到情绪不太稳定的，或者是很容易就发脾气的那种，我觉得我挺害怕的。你碰见过有人跟你发脾气的？没有，不是跟我发脾气。我当时跟克兰姐一起录节目嘛，她就是有这个作家写东西，然后演员来演，然后那个因为作家写东西压力确实特别大，他经常就写不出来嘛，写不出来，然后有一个作家他就写不出来，然后他们摄像机拍了半天，拍了一个小时，一个字都没写出来。然后这个摄像师大概就嘟囔了一句说，哎呀，这没什么好拍的，然后就撤了。这作家不高兴，晚上闹到两三点钟，让这个摄影师和所有工作人员在操场上跑圈，就是四五圈的跑。这哪个牛作家？就是所以我觉得这种我挺。然后我还记得你们这帮。就全都是去劝他什么的，所有就是要去劝他，然后因为第二天好像也是五六点钟就要开始拍了嘛，然后都闹到两三点钟，就要走啊，不录了呀，走啊什么的，那这种就大家所有人去劝，这种我觉得比马大哈要恐怖，就是不仅是耽误事儿的事。我跟你讲，就是所以就方舟讲的，咱这个话题要兜回来啊，就是说啊，你还不能歧视那些那个什么呢，一些素质不高的人，因为。情绪不稳定，你不能说素质不高。他刚才讲的，就是说，为什么我们每个人都觉得有碰见猪队友，或者说碰见这个蠢货？反过来想，会不会我们也是猪队友？我说有没有可能是这么一个情况？我一定是，我也是。说证据了，证据。我情商特别低，如果碰见一个人特别不靠谱，见组大概是就是已经开始进入拍摄状况，我觉得这人特别不靠谱，而且没事什么约喝酒什么乱七八糟的。我就公然就把这个人的微信就给删了，二杆子了，你就是再也找不着我了，就是我就消失。咱们就说的是来拍戏，我永远拍戏的时候，我就是有一个宗旨，我是来拍戏的，不是来交朋友的。职业精神，职业。但是就是你，但是所有人都认为，大多数人啊，就觉得这女的太讨厌了，哪来的优越感？是，所以啊，就一个是有啊互相看片的这个成分，是的。再有一个，我现在就是反躬自省啊，就是说。会不会啊，你比如说有一次我答应一个哥们儿，就是帮人家去主持，就是你知道那是我终生遗憾，就是这个吴清源老人还活着的时候，他们100岁给他过生日，在那个之后没多久吴清源就过世了，我答应了呢，就是人呢有的时候就只是当时一枉然就莫名其妙的就胡弄鬼忘了，我当时在香港，最后就没去。事后我只跟人道歉，就是晚不回的这种后悔。所以我现在就觉得，这个概率也可能是啊，谁都有不靠谱的时候。你知道我体验过，就是借题发挥。你这对借题发挥，你这我体验过。按说我这么坚强的人，对吧？有一次呢，实在是工作安排的太多了，太忙了，就是。几天一天飞一个城市，三四个城市，我这最后都长了荨麻疹，不是荨麻疹，你那是荨麻疹，我长了那种带状疱疹了，你知道吗？然后呢，到了最后一个活儿是拍一个宣传片，其实咱们不是计较生活待遇的那个人，但是我就发现啊，你那个时候已经是到了一种自我怜悯、自我委屈，一到那儿我就开始给这个经纪人打电话，就骂大街。我说他不是说五星级酒店吗？这不是招待所。然后他赶快，我从来不会挑剔，这就是抱怨这个。然后我就觉得都快哭了。其实我后来觉得，实际是这几天以来的这个。然后最后说，哎呀，这个一个打电话到了那个厕所，我说这马桶还是蹲着呢。就后来我完全是个怨妇，我觉得其实就是崩溃了，其实就是崩溃了。对你的，如果这个崩溃被人家赶上，人家就觉得你是一个猪队友。对，但有时候确实是猪队友。你比如说，我给你举个例子，那时候我好多年，我年轻的时候在出版社，我年轻时候酷爱摄影，那时候大部分人都没有摄影机。我买那最好的玛米亚，那当时日本最好的相机，我跟那个出版社社长巧舌如簧，跟他做了俩礼拜的工作，他终于同意我买一个，那时候能报销，那时候我记得好像2万多块钱，很贵了。那相机我买的，尽管是出版社的，但是我买的就我用，别人我就不让用。不让用呢，我们那美编就天天，他说他平生最大的愿望就是拿这玩意儿照相。结果我们就出门了，出门那时候开笔会，就是全是作家，去30多个作家在安徽。那时候你知道照一彩卷是天大的事儿，得
那个总编辑批什么乱七八糟弄好多事儿，主要照的都是黑白照片，结果买了个彩卷，他拿着彩卷进，拿着相机去给这三十多个作家，在一个特恶心的一块石头上，因为要黄山哪什么乱七八糟都选好了啊，每个人站上去，三十多个人 A 次一人照一张，得三十六张没，三十六张看，还有我呢，到这儿没了，崩溃了，没了有您呢，拿来在中国图片社去冲去，